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赤狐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游戏闲聊。最近啊，对牧场类游戏的爱好者来说，绝对是值得开心的日子，因为《符文工厂5》确定发售日期了。另外，更大的消息是，《牧场物语》即将会有新的作品发售，《牧场物语：橄榄镇与希望的大地》，并且啊，这次也会有支援中文哦。今天这部影片就会来分享一下目前已知的一些消息，以及针对这些消息分享一点我自己的想法与期待。不过对于没有玩牧场类游戏的玩家来说，可能会觉得不都是种田吗？有必要每一款都买吗？买一款就好了吧。影片的后段呢，也会针对这个问题分享一点我自己的想法。牧场物语：橄榄镇与希望的大地，目前确定将于2021年2月25日推出，并且也是在 Switch 上系列作品的第一款全新制作游戏哦。过去推出的矿石镇是重置游戏，哆啦 A 梦根本不是系列作品，也因此这是牧场物语这个系列用最正统的方式第一次踏上 Switch 这个平台。那这个为什么会让我那么兴奋呢？因为一个新的作品就越有机会在这里看到新的东西，新的系统，新的动物，新的妹妹，不是，我是说新的结婚后补，好像也怪怪的。这次预告画面一出来的时候，我看到那个人物模组，真的有一种啊，游戏公司你终于搞懂了。毕竟去年在玩重聚矿石镇的时候啊，那个人物模组我真的是越看越痛苦，那款也是我近期游玩时速最短的一款牧场游戏了。牧场物语这个系列游戏啊，其实有几个传统。第一个就是你的田多半是你阿公给你的啦，也就是你是个产牛啊，要是把这些地拿去盖房子，然后炒地皮，你就起飞了。但是你没有，就是因为没有，这款游戏才好玩。搞不好炒地皮的游戏也会蛮好玩的。过去的游戏中啊，通常是祖父过世了，他的田很久没有人打理，所以已经变成一片荒田，我们就要努力的在上面做点事情。虽然我看很多人玩啊，顶多都只会种个几组啦，剩下的田根本没在用，祖父看到会哭。但是这款游戏不是这样哦，它更改了这个传统，同样是祖父留下来的田地，但是因为田地真的太久没有处理了，直接变成一片森林。不是，这边我就想问了，你祖父是多长寿才有办法放到这边变成森林你们才发现，还是你家多有钱，钱多到有一块地放着你都可以不管它？反正就是因为这边变成森林了，所以这款牧场游戏的开端不是种田，而是拓荒，一切都先从砍树开始。我以为我要买的是牧场游戏，原来我是伐木工。我们在这个橄榄镇上啊，就要开始我们的拓荒生活。除了把森林处理到变成可以种田之外，另外还要修复各种设施，包含房子、桥等等。反正过去的牧场游戏开头给你的房子都真的很破烂就是了，这也可以说是某一种传统了，一种让玩家有动力扩建房子的传统。牧场物语的另外几个传统啊，就包含采矿啊、钓鱼等等。采矿的矿场还可以有楼梯往下爬，也是矿石镇的一大特色。这次目前看起来啊，都有把这些传统保留下来。在我们开垦到一定的程度之后，就可以发现藏在里面的矿山跟钓场。以目前看到的游戏画面来说，连矿石的模组都比重聚矿石镇还要好，我替重聚矿石镇感到难过。另外，这个版本让人期待的变化，还有关于它的农作物与动物。以往这些东西啊，都是要去商店购买，但是这款游戏在我们拓荒的过程当中，就有机会在路上发现农作物或是动物，例如鸡与牛，他们的爸妈没有身体。不过这边我真的又有疑问了，鸡我就当它是放山鸡好了，牛是怎么回事？乳牛是有办法生活在森林里面吗？不是都是草原吗？还是我对牛有错误的认识？而且这个城镇的人是怎样？旁边一整个农田变成森林，动物在里面乱搞，他们毫不在意。我连我家路口在施工都会多看几眼了，他们居然对一整片森林视若无睹，厉害，真厉害。不过这次的结婚后补当中呢，有一位是动物商店的女儿，所以应该有些动物也可以用购买的才对，但实际上到底哪些可以买，到底哪些要路上遇到，我还是不太确定，这个就留给之后玩的时候期待吧。另外这次的游戏啊，也说将会是历代土地面积最大的牧场，而且它的自由度会非常的高，可以自由编辑你的田地，可以自己铺路、盖墙、放装饰等等，每个人都可以打造属于自己的专属牧场。依照开发时间来看的话啊，这样的设计应该跟动物森友会的成功没有直接关系，
其实过去的牧场就已经有类似的设计了，只是这次的版本又更自由了一点。游戏中还有加入一些加工道具，可以自己制作毛线、起丝、木板等等，看起来整体的游戏丰富度也大上了不少。而且因为是自由编辑的原因啊，不论过去你是种田派还是畜牧派，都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搭建牧场。另外，这次看宣传图片中的料理图片，似乎做得相当精致，那个海鲜冻饭啊、松茸饭，看起来都相当的不错呢。最后目前知道的资讯呢，就是关于附近的城镇、橄榄镇，以及已经公开的六位结婚候补。结婚候补的部分呢，目前公开了三男三女，理论上应该还会有更多的选择才对。目前公开的角色模组也都做得不错，终于不用像是重聚矿石镇那样，恋爱要素玩得很没有感情了。真的要说人物丑的话，大概只有村长了，但他常常都是那种设计啦，这也算是传统之一了吧。目前资讯的话，大概就是这些。我其实看完之后，比以前还要兴奋。我看了网络上的一些人的评论，说这个人物设计不好啊什么的，但可能我在看完重聚矿石镇之后，我对这款游戏的满意直线上升。再说一次，牛，超棒！再来分享一下我目前的想法跟一点期许啦。牧场游戏啊，我真的玩了很多代，喜欢到我把自己的频道名称都取名为牧场了。我之前有说过，从矿石镇之后，我常常不自觉的在新作品里面找矿石镇，去看看有没有像是以前的惊喜，去看看新的游戏中有没有什么相似之处。我一直以来都不是在体验一款新游戏，而是在新游戏中寻找老游戏。这或许是情怀，但这种情怀也蒙蔽了我的双眼。我在这次看到预告之后啊，我没有像以前一样问自己这跟矿石镇像不像，而是以一款全新的作品的态度来看待它。所以当我发现它是可以自己开垦、可以自己设计牧场的时候，我完完全全的感受到了，感受到游戏公司也想用一个全新的面貌展示在大家的面前。我们在脱离情怀的同时，他们也在脱离束缚。至少对我来说，在这样的时间点让我与这款游戏碰面是最适合不过的了。在动物森友会大火红的今年，牧场也同时推出了一款有一些类似的系统，也更可以接续玩家的游戏体验，满足于自我的创造。到目前为止啊，如果有人问我最喜欢哪一款牧场游戏，我很难做出一个回答啦。多一点情怀的话呢，就是 GBA 的矿石镇；多一点丰富的话，就是新鹿谷物语。而其中新鹿谷物语啊，就是一款可以自己编辑农地的牧场游戏。在这里，每个人的农田都可以有不同的设计，在这里也同样有各种加工道具。在这里，即使种田种了很多，也可以安装洒水器。新鹿谷物语的作者说过，它是致敬牧场物语，但它确实也超越了牧场物语，带给玩家另外一种感受。而在这次的牧场物语橄榄镇与希望的大地，我似乎看见了原厂的极其直追，他们似乎更听见了玩家的声音。偶尔的突发剧情，藏在各处的小惊喜，满满的牧场生活，至少这些都是我要的，没有错。反正到时候呢，我也绝对会买，到时候再来分享心得给大家。那这边就有个问题咯，如果你是过去没有玩过牧场类游戏的玩家，如果没有玩过的人啊，会把影片看到这边吗？好像不会耶。那我这个部分呢，是不是应该要开头先聊？也好像怪怪的，算了，就先这样吧。这边出现的问题就是，牧场类游戏啊，其实很多都有点类似，种种田啊，养养动物，跟妹妹谈恋爱。它不像是剧情游戏有完整的剧情，也不像是动作游戏有不同的动作。这样的话，又为什么要买这么多款？这个问题啊，我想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答案。我分享一下我的回答。牧场类游戏，我从拿到的时候就会花大量的时间去玩，并且只要系统不要太差，我也都会玩上很长一段时间。但是其实当你玩透了这款游戏之后，对你来说剩下的内容就是不断的重复，重复赚钱，重复跟居民聊天，重复做一样的事情。所以就跟其他类型的游戏一样，这款游戏也有它的终结，但不是游戏本身把自己终结了哦，因为它没有结局，而是玩家腻了把它终结了，因为再下去就跟上班没有区别了。但即使如此，并不表示这些玩家就不爱牧场游戏了，他们就会开始渴望有下一款牧场游戏出现，让我们可以再次白手起家。可能有些人会觉得可以考虑从头玩，我其实遇到真的很喜欢的游戏，真的会这么做。例如我想在看影片的各位，其中就有不少人玩了好几遍矿石镇了吧。新鹿谷物语啊，我自己后来也有开心的记录在玩，但一样的东西就算真的很棒，也不可能无限重复。所以看到心得啊，还是会渴望自己可以跟现在一样投入进去。这个状态啊，主要是以喜欢牧场系统的玩家来说，那其实还有一些玩家是因为别的原因。例如我就有听过的，他同样喜欢牧场游戏，
但他会希望在这里有他喜欢的结婚候补。如果没有，他可能也会玩一阵子，但时间就不会太长。遇到新的游戏出现了，他就会去看看这次有没有自己喜欢的结婚候补，也是有这种类型的玩家啦。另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，虽然看起来牧场游戏的玩法没有改变，但是伴随着新游戏的推出，都有机会可以看见新的系统、新的农作物、新的动物等等。而想要尝试新鲜事物的感受，不论是不是牧场游戏，我想这是大家都渴望的。其实游戏类型啊，有时候会随着每个人的内心而跟着变化。这阵子我想要玩动作游戏，突然又想要玩养成游戏，后来又想玩 RPG 游戏。我想多数人都会是类似这样的状况，顶多是特别喜欢的类型，绕回去的次数比较高。这样以牧场出的频率来说，似乎真的刚好每次都是我想玩的时候它就会出，根本是针对我的钱包啦。不晓得这次要推出的牧场游戏，各位有没有期待要买呢？那在看完现在已知的消息之后，你是开心的呢，还是觉得不符合期待呢？都欢迎留言一起讨论哦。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做的影片，记得下次要来看哦。我是赤狐，祝各位游戏愉快。